前几天做的米药饼得到了很多朋友的喜爱，今天有做一种不用烤箱的药饼，非常的简单又美味，等一下你就知道哈。首先称一下这个南瓜200克，刚好200克。锅里放点冷水，冷水下锅，把这个南瓜端下去，盖起盖子，大火蒸熟。南瓜熟了，把它端上来了，这样子用筷子戳一下，哇，很嫩。用个大碗把这个蒸好的南瓜倒下去。放20克白糖，哇，颜色非常漂亮，我赶紧来试试一下。太好吃了，特别是外皮非常嫩肉，不塞牙又吃不腻，小孩子特别喜欢吃。这我自己做的豆沙，非常好吃。朋友们，赶紧动手试试吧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分享、关注我哦！感谢你的支持和鼓励，朋友们，下期见。